各位云林的乡亲父老，对不起，我来晚了。各位敬爱的乡亲父老，好你家在，我赶到了。世事难料，一礼拜前，我还是蔡英文总统云林县竞选总部的总督导。这个时阵，我却是以云林县第一选区海区立法委员候选人的身份伫遮，要来甲各位拜托，要来甲各位乡亲士大报告。阿勇啊，要和大家做伙徛到底，共同来竞选海山立法委员。我出身伫云林县的四湖乡，我的生爸、我的生母，拢是来自林厝寮；我的养爸、我的养母，来自水拿的交情较后。我初中毕业，十五六岁啊，就出外来走闯、来打拼。当然，伫这个过程当中，和真侪咱婚姻观的少年家共款，伫他乡外里必须要受尽风霜。总是经过一段艰难的岁月，我有法度通好来考调大学，我有法度通好来摕到台湾大学的法律硕士，我有法度通考调法官。我伫二十八岁的时阵来作为一个法官。会当来回报我少年时代，和我爸母的烦恼，会当对我的爸母有一个交代。我伫法院服务有八年的时间，总是凭着良心，作为一个正直的台湾人，咱必须要去依附司法的正义，咱唔敢有任何的偏离。后来我离开法院了后，做律师。在一个真巧合的机会，我去到基隆市，这个台湾头对我来讲人生地不熟，但是我伫迄个所在，也就是发挥云林这个故乡对我的栽培所培养出来迄种的硬气，迄种的热情，我有法度通得到基隆这个城市市民大家对我的接纳。十九年前，我就伫基隆当选第二届的立法委员，连任第三届立法委员，也伫第三届立法委员的任内，我成做云林县有史以来到目前为止唯一云林人在他乡外里做县市长的第一人。我回想迄段在基隆奋斗的岁月，来自基隆在地。你我分林乡亲以及咱故乡的乡亲，予我真济的鼓励，予我真济温暖，我才有法度通伫他乡外里来打拼，会当创造出一番的成绩。所以讲，我对故乡的感念，时时刻刻都提醒我，袂使予分林人浪费，绝对袂使予分林人浪费。你讲对唔对？离开基隆市长的任内了后，我进入中央部会来服务。我先后担任过内政部、法务部、交通部的政务处长。我曾经担任过行政院公共工程委员会的副主任委员。我一世人到目前为止，上温暖的一段经验，上宝贵的一段经验，就是伫六年前我奉派回来到我每日思念的故乡云林县来代理县长。九个月时间，真短，拢总273天的时间，我心肝内在想，我要安怎会当利用我过去所累积的经验，要来服务我这个故乡，要来对我故乡这乡亲有所回报甲贡献。在273天内底，大家所知影。我开办了第一次咱老人免费坐公车，我开办了社区性
的这个健康检查拢免费。我伫短短273天的内底，必须要完成咱投入的棒球场，必须要举办婚姻馆有史以来上大型的一个活动，也就是全国的运动会。因为管府团队对我斗三工，所以讲迄个运动会办了非常的成功。来自全台湾的运动选手、教练，甲所有的观光客，对咱婚姻人有法度通办理这么大型的一个盛会，甲咱非常非常的娱乐。这就是咱婚姻人的骄傲，这也是我回报婚姻乡亲对我的栽培。三年前，我阁转来到婚姻，咱想讲。就差不多是过去也10-20年将近的经验，等下到婚姻，想讲做一下律师，啊，看会当过一下较慢、较快活的生活未？我拄则讲过，世事实在是难料。我无疑我讲，伫离选举投票也阁90几天的时间的时阵，突然间中央将这个责任爱交代我。也就是讲，我伫完全无准备的情形之下，必须要来担这个重担，要来挑战婚姻上艰难的一个选择。海口人无漏气，海口阿勇啊，愿意来承担这个责任。但是靠我一个人绝对不足，我当然非常的清楚，我的对手是全婚姻馆有史以来一个上大的派系。我的对手的背后是一个政治资源上济的一个派系，但是呢，咱袂使让这个政治的代志是落伫高门独户一口罩的手。政治爱正人来参与，政治爱正人来管。所以讲，因为这种的认识，我会当提出勇气，我要来挑战这个非常艰难的任务。各位。当然，我嘛必须要了解，我如果出来选，我如果来选掉，到底我有啥物款代志会当来贡献予故乡、予我乡亲？我想起迄个古早做囡仔的时阵，咱看到咱的时代人，咱看到这做事的乡亲，因是遐尼啊辛苦，因为着要一个八肚饱，就必须要日夜来烦恼，日夜来辛苦，确实。咱农民永远都是社会上上弱势的一个族群。咱每日打拼，国民党的高官安怎甲咱讲？讲咱农民足辛苦的，一天做事唔免到1点钟。这种的心理不但是侮辱咱的农民，根本的就是把咱农民当作是低等的动物。我感觉非常的不公平。农民的权益必须要得到保护。农民的政策必须要得到国家的重视。如果我有机会进入立法院，我希望在这方面有法度通替我故乡的乡亲在立法院极力来争取。我看到这个乐亲10几年来，鸡卵有生，鸡卵啥物人不去？鸡卵就是财团甲政客拢不去。各位啊，生鸡卵当然是有，鸡屎放了比鸡卵搁较济。鸡屎放了啥物人粪？鸡屎放了咱只百姓的粪，这敢有天理？这敢有公道？各位啊，这口气绝对要出，这个公道绝对要争取，靠啥物人争取？咱必须要伫立法院来发声，伫立法院国会含地方政府大家通力来合作，才有法度通替咱故乡的百姓，大家争取来咱应该要有的公理公理。所以讲，阿勇啊，伫遮要向乡亲时代恁来报告。如果让我再有一次的机会，重回立法院，我绝对作为一个专业，而且是认真、完全站在百姓里面来讲话的民意代表。万乡亲时代让我温暖，万乡亲时代让我支持。多谢各位，感谢大家，感谢。就是把咱台湾顾好，咱把李进勇